点事干，跟我爹上山找笋去，带点吃的，揪个橘子。哎，在兜里。还得出动交通工具呢，坐上我爹的小电动，还有女管家给我戴帽子呢。走了，好个人，拜拜。到达竹林，开始找笋。冬天的笋是不会长成竹子的，如果不把它挖出来吃掉，它就会腐烂。要摸个几枣花。那一下你这就这好像有一个哦。这地上一看就是被人挖过的。最近正是吃笋的季节，估计肯定有很多人来挖。啊耶！我爸身上这粘的，你别怀疑嘛，还没丢你的不？我是来一个，我一直扔，把人都丢啊。还挺聪明。又有一个小的，我爸在上面挖，我跟在后面负责捡。哎呦，这两个小的，又来了一个埃及来挖笋。那个大的骨头搁出来跟那个，拿了一个蛇皮袋来装笋，又出了一个。这里呢，这个新做的。开裂看得到吗？我咋没看出来呢？我眼神有这么不好吗？我也不近视啊。看来这个活还是适合小陈干，他视力好得很，难怪我爸一心盼着他回来呢。果然有嘿，出来了。这一兜子挺重了，现在。这里有开裂的地方，看看有没有。别看这边，还有2多设计进去。哎，有就不好用。蚊子肉也是肉啊！又挖出了2个开裂的地方。我是真看不到，属实是个技术活，还是老老实实给我爸皮袋子捡笋吧。又有一个大的，这一兜子都快满了。我爸在那漫山遍野的跑，我跟又跟不上，找也找不到，只好蹲在这儿等他了。但是我还有一个好东西，嘿嘿，就在这边吃橘子边等他吧。这只手没有泥巴。爸爸，你个橘子吧，很大的，我看右边的了。挖出了一头汗的，吃点橘子解渴。哎，又有一个。先把这一兜子提下来。突然意识到为什么在农村生活更有幸福感了，因为可以吃到时令食物，什么样的时节就有什么样的美食，体会到什么叫做物产丰饶，生活安定。最后一个小不点，达到回复吧。